你好，死亡领主，我们准备好了。怀特麦恩会告诉你我们的盟友遭遇到了什么样的残酷厄运。我以不死之身完成使命。 为己有，没想到他的野心更加险恶。现在，他会展开行动，实现他真正的计划，击溃所有的对手。 我们的末日。你在寻找什么？我们下令把亚歇洛移动到冰棺城再伏击，请容我们开启死亡，带大家过去。在拜别希瓦纳斯之后，大领主博瓦尔的身体已经康复，他跟盟友们正在等我们过去。 女妖之王在他的手下掳走各大领袖之前，攻击了寒冰皇冠，他一路杀到冰封王座，并且夺取了统御之盔。只要抬头看着天空，就能看见他这么做的后果。我从来没见过这种景象。但是头盔毁掉后，博瓦尔也卸下了巫妖王的重担，现在他与我们享有同等的自由了，死亡领主。 博瓦尔也许知道女妖把那些领袖带去了哪里，他在冰封王座等着你，而且联盟与部落的领袖也会在场。和平依然岌岌可危。 眼前的局势并不乐观，我们的人民需要安定的生活，联盟和部落都一样，我们不能冒险派艾泽拉斯的领袖去送死啊！相信被掳走的朋友们一定也这么想。懦夫，我愿意付出任何代价，让那个女妖死在我的刀下。我也想让希瓦纳斯受到制裁。 但是洛索玛说的对，安杜因不会希望我们为了救他而不顾联盟的安危。高阶祭司，卡多雷还需要你的带领才能找到和平。你还有脸跟我说什么和平？你们犯下的暴行还不够吗？够了，战争已经结束了。 我们不能再挑起战火，眼前还有更迫切的危机需要我们去面对。
还有很多事要做。就在女妖之王摧毁头盔时，他也同时撕裂了暗影之境跟我们世界之间的帷幕。我在掌管冰封王座的期间，曾经短暂感应到死亡国度的景象，其中有个无法逃脱的黑暗禁地。你必须前往那里，救出被希瓦纳斯抓走的那些人。我们可以合力开启前往那里的通道，把统御裂片放在符文法阵的周围，仪式就能开始进行。当我戴着头盔时，我必须集中所有意志，才能克制头盔潜藏的力量。我有好几次差点就屈服了。在我意识的最深处，我能感应到一个黑暗的存在，那不是阿萨斯，也不是奈祖奥，而是别的东西。我无法与你同行，即便少了头盔，我担心我的意志还是会受到头盔真正主人的束缚。但是我们不能对这个威胁置之不理，所以你必须代替我前去。此行你将会面对许多危险，单凭你一人是不够的。为了完成这项任务，暗刃骑士团会尽全力协助你，达瑞安·莫格莱尼也自愿与你并肩作战。无论在这里或是彼岸，暗刃骑士都不畏惧死亡。生者本不该越过死亡的帷幕，你这次的任务很可能会有去无回。但是我们没有其他选择，死亡即将降临艾泽拉斯，只有你才能守护他。时候到了，通道开启了。勇士，你的勇气会永久流传，旅途平安。找到那些被抓走的人，把他们带回来，拯救其他人。那个女妖的命是我的。泰兰达，别这么做。Tor Elithar Therendor， 我们不能让你葬送在黑暗之中。你穿过历史了，很好。我们需要为此完成的任务，把你发现高阶祭司的踪迹。或许他实现了我们好几步。终极目标驱动着我们前进，那就是复仇。我们必须创造属于自己的命运。设法杀出重围，我们在前方跟你会合。驾驭你的仇恨，好好利用它。跟你的骑士重整队形，我们会紧随在后。
智一点。来吧，我们必须守好它。骑士集中攻击你的对手，好好使用。我们还没有失去一切，还没有，我们永生不息。我们寡不敌众，小心，别引起敌人的注意，别放过任何能帮我们找到盟友的线索。冰魔法，看来这是我们的海军总帅留下的。这场冲突似乎朝那边去了，最好在这些轨迹融化前跟上去。又有普劳德摩尔女士的足迹，最好不要解除这个魔法，我们继续前进吧。海军总帅居然能击败这种怪物，真令人佩服。等等，前面的是什么？就在前面，是普劳德摩尔女士。看来我们救回了海军总帅，我会通知安忍骑士进行下一步。感谢圣光，你找到我们了。接下来的路会充满艰辛。这里不方便说话，你走得动吗，索尔？我还行。真的，谢谢你来救我。有东西飞过来了，被发现了，做好准备。凡人，尽管挣扎吧，你们逃不过悲惨的命运。镜像扰乱敌人，但是那些幻象撑不了太久，动作快。如果你不控制力量，就会被力量控制。转角有个洞穴，幸运的话
我们能够躲在里面不被发现。希望如此，要是我们再次逃脱，俘虏我们的人一定会气坏了。凡人，别想逃出我们的手掌心。看来我们的运气用完了。骑士们，收好洞穴，我们得挡住这些怪物。我们已经被发现了，动作快！索尔说的再次逃脱是什么意思？你们已经试过了。没错，我已经逃脱过无数次，只是最后都会被抓回去。我曾经躲在这个洞穴，这里不能久留，但是能帮我们争取一点时间。又是歹徒，解决他们！总帅，在我们找到你之前，你见过黑夜战士吗？泰兰达也在这？不，我没见过他。他抢先一步跳进了裂隙，他发誓不计一切代价也要找到西瓦纳斯风行者。情况不妙，他从古老的仪式获得了强大的力量，但是我担心这股力量会增强到他无法控制的地步。法师，你的监牢正等着你，你对炎狱之主还有用处。我受够监牢了，怪物！你无路可逃，没有人能逃离猿猴。现在没有目标。我们在这里暂时安全了。你刚出现的时候，其实我不确定你是不是真的，也许你只是另一个折磨我们的幻象。我开始沮丧，觉得再也见不到我们世界的人了。我们前方的路还很长。星星之火可以烧掉整个世界。好吧，该从何说起呢？这里的居民称呼此处为猿猴，听说这里是一座监牢，专门监禁那些最恶劣无法救赎的灵魂。但是情况改变了，纯洁高尚的灵魂也被送到了这里，受尽折磨。没错，而其中一个折磨他们以及我们的，就是希瓦纳斯。他似乎与一个强大的盟友达成了协议，这里的魔影称之为炎狱之主。会忘记炎狱之主掌管这个地方，我们对他所知有限，但是他显然对我们很有兴趣。他亲自监督了我们在这里的待遇。我们遭受了无数的折磨，有时就好像是在测试我们，但是他有什么目的我并不清楚。不管这个炎狱之主和那个女妖有什么阴谋，对我们来说都不是好事。我在逃脱的时候曾经看见贝恩和安杜因，他们还活着，我知道的就这么多，但是我找不到离开猿猴的方法。
我只能短距离传送，我们可能无法逃离这场噩梦。虽然这里不断涌入新的灵魂，但是也有灵魂在这里待了非常久，或许其中有人知道怎么离开这里。我无法想象这些灵魂承受了多大的苦难，恐怕他们已经无法获得救赎了，他们转化成恶毒的魔影游走于黑暗之中。我怀疑他们是否愿意帮助我们。暗刃骑士团有办法让王者开口，只要抓住一个魔影，我们就能逼他说出来。我们不能让世界堕入黑暗，知道该做什么。我们永不止息。这些灵魂已经过于残破，一定还有其他方法。暗刃骑这个目标是很大的威胁。开战之后，我会通知暗刃骑士前来协助。暗刃骑士全体集合，消灭这个怪物。乖乖说出来，你找海洋之女有什么事？没有希望，我们都有挥之不去的过往，联盟屹立不摇。一旦找到安度因，我就能用法杖来定位，将我们安全传送回来。好了，我们出发吧。安度因在那。希瓦纳斯，他想对安度因做什么？现在不是做梦的时候了。你不会得逞的。真是目光短浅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反正我们能从别人身上得到，要找的东西。你的伤势严重吗？我还死不了，幸好大家都没事。光靠蛮力是无法打开镣铐的，我们得找别的方法来救他。正义是值得捍卫的，保持警戒。以为我永远都无法获得自由了。我们得快点离开。你走得动吗？离开这里，我就会没事的。请带路吧。
这个地方限制了我的传送能力，但是我应该还是能开启一道门通往法杖的位置。索尔，你看起来受了重伤，我来治疗。谢谢你，安杜因，能快点治愈伤口的话就再好不过了。你来得正好，这位朋友似乎有话要说。黑暗中仍存有希望。快说，我们要怎么离开这里？没有他，那条路早就死了。果然有路可以离开，快告诉我们在哪。在哪？说的那个大府就在灵魂之河附近，我认为贝恩就被关在那个地方。我们永不止息，真正的战不能丢下这些。看来我们的目标很清楚了，不要轻易相信。我们剩下的部队会守在这里，等你找到了甬道时再通知我们。教训了一顿，你要为这句话付出代价。我的原始者会大举入侵你们的世界。为了艾泽拉斯，淹没吧，跟这些爱国人一起淹没吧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些声音令人无法忍受。继续前进。快看，峭壁的上方，那是我尽力了。炎狱之主，可悲啊！他的伤口正在恢复，但是灵魂依然很虚弱，我从没见过这种情况。我曾经见过，在一个非常遥远的地方。庄卡尔，幸会。为了艾泽拉斯，健身太长，重量不够。握把太长，这个总比没有好。我们再找一次。终于，这才是战士该拿的武器。等遇见炎狱之主，就让他尝尝我的厉害。庄卡尔，团结就。别让炎狱之
领主得逞。他应该快醒了。贝恩，听得见吗？安杜伊，啊，我还以为我没救了。就差一点，多亏了这位勇士。英雄，我会永远记住你的恩情。你需要什么吗？务必我希望能有更多时间等你恢复，但我们得走了。接下来好的会充满艰辛。带路吧。我绝对不会忘记。我们在寻找位于大府的甬道时，你有见过吗？我在山脊的高处见到一座古老的石碑。它看起来并不起眼，炎狱之主的部队也没有严加看守。你认为那是什么？我们离开的方法，希望如此。我们不能让世界堕入黑暗。炎狱之主的手下太多了，我们没办法一路杀过去。真的，你能隐藏我们的行踪吗？我的法术可以瞒过大部分的守卫，但是有一些或许还是能看穿。靠近点，别引起他们的注意。小心点，这些眼睛。再次引擎，等我一下。快看，前方的平台上，那一定就是甬道石。我们得在炎狱之主发现之前到那里。听说甬道石已经失效，但是它似乎对我们产生了反应。我找不到启动它的方法。我认为甬道石不是对我们产生反应，而是对这位勇士。你好啊，朋友。圣托，等炎狱之主发现我们的计划，他就会派部队来阻止我们。我们唯一的机会就是在甬道石充能完毕前守住这里，一秒都不能松懈。首创者的圣物竟然会回应凡人，是怎么可能？云信者，拿下他们！充能完毕。
快充能完毕了，坚持下去。死亡会夺取你们世界的灵魂，你所见的一切，你所熟悉的世界，都得灭亡。真娜，事情不太对劲，甬道石似乎停止充能了。甬道石正在回应你，勇士，试着启动它，我们会应付炎狱之主的部队。圣光与我同在，在这里也一样。上吧，勇士，上！欢迎来到永恒之城。在找什么东西吗？猿猴的符咒正在攻击奥瑞博斯，保护审断者。审断者知晓所有真相，我们要立刻把他带去给监督者。占卜者的报告不可能有错，整个猿猴震了一下，就像对某些变化起了反应。肯定是凶兆，这代表什么？监督者，这位陌生人出现在城市的边缘地带，我认为他是活着的凡人。又是意外的发展，我们要好好接待对方，相信使命。奥瑞博斯欢迎你，凡人，你需要什么协助？奥瑞博斯的每个侍从都认为猿猴牢不可破，那些邪恶的灵魂被封印在里面，永世不得超生。这个凡人能逃出去，代表监狱有漏洞。如果真是如此，监禁者有可能……卡德伦，卡薛尔，赞美使命。过了这么久，审断者终于有动静了。
荣耀之神坚守身段的消息。不久前，渊侯的边界出现了一阵不小的骚动，然后这个凡人突然现身，宣称自己刚从那里逃出来。活生生的凡人会出现在这里，一定也是使命的安排。如果审断者对此有反应，这或许就是唤醒他的关键。这个凡人有觐见的资格吗？他们很可能是炎狱之主的间谍。卡薛尔，审判灵魂是审断者的职责，没有我们插手的余地。我会把这个凡人带去见他，我代表他的话语。又相信使命，你的道路已定。聆听他的祝福之声。你们的使命是什么？审断者无所不知。使命必须贯彻。有什么消息？凡人，我祈祷审断者会因为你的出现而醒来。说吧，凡人。他完全没有动静，无声亦无息。当你抵达奥瑞博斯时，我在这么多的循环中首次看到他有动静，这让我燃起一线希望，他有可能醒过来，重拾备受祝福的使命。区区几个字无法描述那过去的荣耀。走上前来，容我向你展现。太初以来，暗影之境维持着完美的秩序。永恒之城奥瑞博斯坐落于无尽来世的核心，闪耀着无比光辉。凡人的灵魂一个个来到审断者的面前，而睿智的审断者会经历灵魂生前的一切，借此他能公正地安排每个灵魂应得的来世，直到就在那恐怖的瞬间，完美的秩序就此破灭。从那一刻起，无论是善良或残暴的灵魂都没办法前往应得的来世，只能堕入冤猴当中，受到永无止境的折磨。现在充满灵魄的灵魂全都进入冤猴，我们努力想阻止，好唤醒我们备受祝福的审断者，却徒劳无功。少了灵魄，暗影之境会陷入干旱，来世的孤立会越演越烈，恐惧和不安会腐蚀我们所有人。无数灵魂前去喂食炎狱之主，我担心他会越来越强大，进而逃离冤魂。听说他心中充满对审断者的恨意，如果任由他攻击审断者，就会毁掉首创者所创造的一切。
回到下层，监督者会帮你为接下来的事情做好准备。倾听审断者的才是。下次再见。使命把你带到我们身边，我们各自都有应该扮演的角色。这些骑士是来帮忙的，他们的灵魂也残留了猿猴之处。不过，如果他们能挣脱猿猴的影响，或许能协助我们。我会尽全力帮助你。你想打开返回生者世界的门？唉，光是每天来奥瑞博斯的众戒者就已经把这里挤得水泄不通了。好了，卡学尔，别那么冷淡。凡人，我建议你在第一次到达的地方建立传送门，就在城市外面。如你所愿，勇士，请确认我们的世僧要在哪里开启传送门。审断者无所不知，在他破坏那顶头盔时，冰光城塞上方的天空也随之分裂，在迷雾之外出现一座巨大的高塔。使命把你带到我们身边。万一猿猴的影响力渗入了你的国度，那生死之间的平衡就会遭到破坏，你真爱的一切都会没入黑暗。聆听他的祝福之声。我们要一同对抗黑暗。前来接受审断，告诉我，你们世界的这些盟友怎么会被困在猿猴？希瓦纳斯风行者派密探前去绑架他们，黑色的有翼生物用锁链绑住他们，然后穿越撕裂的天空。生灵堡的飞翼奇瑞安负责从凡人的世界引渡灵魂到暗影之境，他们十分高贵，没有受到猿猴的污染。没错，不过这可能是这位凡人朋友能够追查的唯一线索。现在只有我们能为他们开启道路。监督者卡薛尔，带这位凡人前往疏运之环，用我们储备的灵魄开启通往生灵堡的道路。是荣耀之声，我们的灵魄存量所剩无几，我们应该更……卡薛尔，就这么办吧，我代表他的话语。凡人，你在追寻什么？来吧，凡人，我告诉你怎么走。
这个传送器将会把你送到书运之环。审断者俯视这一切，我们能分享的灵魄很少，但荣耀之声祝福了你的任务，所以我们会尽一切努力。我们会呼叫一个灵魂导体，当作通往生灵堡的门。这些道路已经沉寂很久了，你的到来可能会出乎预料。受命来协助你，有我能效劳的吗？